差點一絲不掛，仍然為你披風大雪，亦值得牽掛。臨行那過現在透嗎？但你背棄大量的塵，似像雪派愛誰為日後着想不要嫁。明明你也自命率真，怎可變了認命的人？為何以為逃離了最愛嘅事在身？如果這全是愛，我有不忍責備你傻，我有許多又做錯，但值得死去的愛，細信有幾多？除非他像我，你怎可以認錯？如若天塌下降，如若得他吻別時會令你很痛，問我。